80%的朋友在做古早蛋糕的时候，都会因为烫面不好而失败。今天我就用2种油温分别做了一个古早蛋糕，对比它们的成品效果。我们通过这种方式，让大家更好地理解油温对古早蛋糕的重要性。建议大家先收藏后观看。我们做东西前一定要先开烤箱预热，上下火140度。首先，我们将油倒入锅中，然后我们将电磁炉开小火，将油加热。我们将油温加热至60度到80度。如果没有温度计的朋友们，我们可以看锅中底部开始出现纹路的时候，温度我们就达到了。我们将油倒入碗里面，然后赶紧过撒一些面粉进来。然后我们用打蛋器搅拌均匀。这一次油温我们已经烧热到80度以上了，然后我们还是以同样的方法来做其余的。我们搅拌均匀好后，面糊是光滑细腻的。我们面糊搅拌均匀后，将牛奶加入，同样是搅拌均匀。我们搅拌后，然后有点油水分离，那它这个也是属于正常现象。然后我们来分蛋。然后我们将蛋黄加入面糊中，然后我们用蛋抽继续搅拌。蛋黄被面糊吸收后，我们提起来，它是比较能够流动的一个状态。然后我们的面糊就做好了。接下来我们打发蛋白，我们将盐和柠檬汁倒入碗中，打开打蛋器，低速。我们打至大于远泡的时候，加第1次白砂糖。然后现在我们要开中速打发。我们打发至蛋白稍微细腻，开始有一点点纹路的时候，我们加第2次白砂糖，然后同样以中速打发。我们打发至已经出现比较明显的纹路，而且它的蛋白有点光滑细腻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加第3次白砂糖。然后这个时候一定要注意，我们可以开低速打发，因为为的是让我们的蛋白更加细腻。我们打发至有明显纹路，提起来我们会有一个小尖角，大概8分发这个样子，然后就可以了。我们将1/3的蛋白加入到蛋黄糊里面。我们可以直接用打蛋器，我们像这样翻拌的手法。我们搅拌均匀后，然后我们直接倒入蛋白里面。然后我们继续用打蛋器做翻拌的手法，因为这样会混合的快一些。我们翻拌好后，然后就直接倒入模具里面。
然后我们将它左右晃平。接下来我们用一个大一点的烤盘，然后放上热水。我们这次是用水浴法。好，然后我们放在烤箱里面，上下火140度，然后用中下层。经过30分钟的烘烤，我们成功的古早蛋糕就烤好了。我们失败的蛋糕已经烤好了，我们将它拿出来。我们2个古早蛋糕都烤好了，这个是失败的，这个是成功的。我们失败的蛋糕已经开始严重的收腰了，而且表面已经非常的湿润。那我们成功的蛋糕，它周边是垂直的，而且它没有那么湿润。